记录美好生活，美好的生活从读卡开始。咱们今天来研究这个卡啊，微星的。这个是一个粉丝兄弟花了200买过来的。他说的是显卡开机风扇狂转，像风扇狂转的话，一般都是因为没有核心供电，然后显示屏没有反应，黑屏，主机可以正常进入系统。也就是说，外围没有短路的地方，因为电脑能开机，没显示黑屏。吃不吃肉靠你了，老吴，好久没有写这么多字了。哇，这里的字也叫多吗？OK OK，既然知道了这种显卡的身世，咱们就来给他把个脉啊，看一下今天这个兄弟到底是吃肉还是挨揍啊？花了200，嘿，200啊！靠，我估计买个料板都买不来，3060钛料板都不止200。看一下今天这个兄弟到底是，我估计大概率肯定是挨揍。哎呦，哦吼，挨揍了，挨揍了！这个时钟是断开的，这个100%挨揍了嘛？这核心肯定是干过了嘛？这个100%的挨揍了，这个时钟断开了，哎，直接拆开吧，都不用上机，上机都没啥意义。时钟断开了，那核心肯定是干过的。嘿，确定了，核心干过了，后面的绝缘电已经鼓包了，核心已经干了。不过看一下里面有没有明显短路的地方，不知道核心是不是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没有给它直吸把核心焊回去的，还是什么原因？来，咦，这么紧吗？哎，这头没有螺丝啊，开，咦，还弄得挺干净的嘞，看一下有没有短路啊。如果只是那个时钟的问题，那咱们也给它把核心摘下来看一下，到底是因为核心是不是因为核心上面的焊点没弄好，还是说核心就报废了的原因啊？OK 啊，终于给它拆开了啊。堵来的卡，咱们还是先把核心擦干净啊，看一下这个核心上面有没有破损呀。反正核心100%是干过了，这个可以100%确定的。先把它擦干净，看一下有没有破损。如果有破损的话，就不用，就研都不用研究了。如果没有破损的话嘛，咱们再给它研究一下。OK 啊，看到没有明显的破损啊，4个角就是这个角有一点点损伤，但是不算严重啊。核心也是正规的核心。那咱们来吧，还是先给它里面把个脉吧，看一下里面有没有短路的地方。最重要的就是显存。哦吼，哎呀，显存短路了呀，兄弟啊，上当了。这个1.8也短路。如果是因为显存的原因的话，它也会导致1.8号显存同时短路。希望它是显存的原因啊。这个是一伏的 ，OK， 一伏的正常。那咱们还是用热成像来给它看一下吧，看一下里面到底核心还在不在啊？OK 啊，电压给它调到1.3啊，咱们直接来看一下，直接上热成像喽。看一下电流直接跑满，我靠，这么大电流，直接短死了。看的不明显的，不明显的话，大概率就是核心的问题了，因为显存看的不明显，有可能就是核心的问题。如果是显存的话，它很容易就看出来了。显存没有明显发热的。OK，显存没有明显发热的，那大概率就是核心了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就只有把核心摘下来来确定一下了。哎，
像这种修过的，核心也干过的，然后显存短路 1.8 短路，大概率核心是报废的。问一下他吧，问一下他要不要摘下来确定一下，因为这个时钟也是断开的。我看这个核心怎么看不到吸珠呢？有可能都没有好好直球，因为报废的嘛，他拼上去的，他都没有好好直球，就这样子给他弄上去的。到底是胶水粘上去的还是焊上去的，不知道。问一下吧，问一下要不要摘核心，因为现在它能卖的话，应该也不会亏钱。但是如果摘了核心颜色加深了，就不一定卖得掉了。OK 啊，刚才跟卡主沟通了一下，他让我给他把核心摘下来确定一下啊。刚才他说买来是300多，不是200多，我记错了。咱们就给他看一下啊，先把核心给他记住啊，把编号给他拍清楚一点啊。因为这个东西干核心这个事情还是要谨慎一点啊。来记录一下啊，看清楚了啊，这是你的核心编号。OK， 接下来就给它加热，然后摘核心。OK 啊，这个老板他要我不要给他摘核心了，因为他还打算给他卖掉。卖掉的话，他说反正卖个200块钱给他卖掉，卖掉嘛，200块钱反正也。他因为买了300多，卖200的话也不算骗人嘛，因为这个料板也能卖个200块钱，所以说就这样了吧，给他装回去了啊。因为他这个卡99%都是个报废的，核心也是报废的，因为核心他肯定是之前的卡主发给别人修过，然后确定核心报废了，然后他又拿来卖嘛，他也那个卖家也没说实话，然后那个卖家跟他说的是没修过，所以说你们说。这个上面坑不坑嘛？千万要小心这种。像他这个，只要他拍照片拍清楚了的话，一看就知道了。这个绝缘店，像你们如果买坏卡的话，去买显卡，只要看到这个绝缘店是这个样子鼓包的，那100%就是干过核心的，那就不要了。因为干显存的话，它没有这么高的温度，焊显存的温度不会把这个搞成这个样子。这个绝缘店鼓包鼓成这样，你看到没有？就是鼓包鼓的太厉害了，一般干显存的话，它不会这么长时间去高温，只有干核心，它是长时间高温才会造成这种情况。反正建议大家还是悠着点吧，悠着点。哎，反正这种卡，说实话，都是击鼓传花了。现在哎，一个转一个，一个转一个。你像这个老板，他到时候卖给别人。那有些他们想骗人的，他就买过去，然后又去挂着，哎，没修过又怎么样的？而且像这种就是单纯看绝缘店也不靠谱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绝缘店是可以换的，如果他把绝缘店换成那种新的了，你也看不出来了。所以说碰到这种的话，那也没办法。OK 啊，这个就给他装回去了，没办法了啊。哎呦，核心也不干了啊。因为我跟他说了，我说干核心有鼓包的风险，没有说100%就是核心不鼓包，因为这个没办法100%保证呀，只能说是说我给他提前加热几个小时，或者到明天，只能说避免它鼓包的风险，但是也不能保证它100%就不鼓包，这个风险肯定是有的。然后加上它这个本身核心又是干过的，时钟又是断开的，然后显存1.8短路，大概率是修不好的，所以最终呢，他也就放弃了啊。放弃了也正常，因为这个东西说实话，我也没有把握它这个东西能搞得好。OK， 那今天的维修就到此结束了啊。哎，它这个还是断开的，你看。OK，拜拜拜拜。哎呀，远离赌卡呀，兄弟们，这个兄弟又挨揍喽，拜拜拜拜。